茄子好多种做法，但这个外酥里软的茄子饼绝对是又简单又好吃。清洗干净的茄子先切成片儿，再切丝，然后放到大碗里，加一小半勺的食盐，撒一下水。茄丝像这样有点发软，出点水，放入适量的十三香，打入2个鸡蛋，多一点的葱花，搅拌均匀。少量多次的加入面粉，这中间不用加入水，顺着一个方向搅匀搅透。面粉也不用加的太多，像这样调起来能成坨就行。舀一勺菜糊放到油锅里，电饼铛要提前预热刷油，用勺子把菜糊整理成小饼，尽量压得薄一些，这样煎出来更酥脆好吃。切饼全部整理好之后，在表皮撒上黑芝麻蒸香。